大家好，我是小张跳，今天我们继续钓张跳桥。今天跟我姐夫两个人，我姐夫在杭州上班，今天带他体验一下。好了，那我们先出发了啊，把我姐夫去接来，他在码头上。中了啊！小鱼吗？好，热死！哇靠，这条王婆鸡打的行！这是什么？这是黄鱼？王婆鸡！哇，这是！腊月风后面就一直都是鱼。
妈呀，这时候有啊，跳下去。哎，这鱼都是吃那个吗？吃小鱼小虾的鱼。Thank you.
二四，我靠去，这么几斤啊？十多斤。我操！哇，这么厉害，这个厉害了，这个厉害。哎呀妈呀！回去了，到码头了啊！看一下鱼货，哎呀，这条最大的，今天跑跑的三条，还有这条黄鳝，这条黄鳝也很大，还有一条马鲛鱼呢。啊，这条章鲷十多斤啊，十多斤。现在十多斤的章鲷也难得钓到了。可以的，可以的。到家了啊，这条大的称一下，大的估计11斤，11斤10好斤这样，啊，10斤半，10斤6两啊。这一条6斤多一点，还有3条小的，啊，一共28斤，还有一条黄鳝，黄鳝几斤啊？这条黄鳝1斤半。马鲛鱼1斤，刚好30斤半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啊！喜欢钓鱼的朋友可以关注一下啊！那我们下期见了，大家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章鲷，今天又出发了啊！今天还是2套装备啊，这款三节杆达路亚的2米6，5000型的纺车轮，拉流钓的杆子还是这个西普拉斯的啊，西普拉斯海魂万能杆2米18，这个手感很不错，这个是4000型的纺车轮。好了，这段时间我基本上不带客人了啊，基本上就不带客人了，我自己要打路亚要玩了，因为钓路亚对这个要求技术非常的高，如果没有一定的技术是打不到鱼的，所以粉丝来，很多粉丝都是新手，没有不像虾，不像漂虾这么简单啊，放放虾就可以了。打路亚要位置要打准，水深要控制得好，是相当困难的，技术含量比较高。天下来我能钓到鱼，新手粉丝基本上都不好钓鱼，所以要到下半年深水如鱼的时候了啊。那在这里对想要来钓鱼的广大粉丝也说声对不起啊，请谅解，到下半年深水如鱼的时候再带你们吧。那好了，现在出发了哦！出发哦！潮水不错哦，试一下。哇！塞进去，又是塞进去啊！又塞进这个黄鳝。
大招500块钱到手了啊！漂亮啊！好了哦。好了。哎。能不能？隆隆隆，修隆了。能不能？哦。你怎么这么小？你这么小。我小鲈鱼的，哎，2-3斤的小鲈鱼的，划算划算。条一斤，一斤半，一斤半。啊，今天这个碗槽一口，哎，啊，一边再说一口都没咬过，咬住嘞，高潮了。一边还在说没有没有，砰一口咬住了，而且还是条藏跳，哇，打在洞口上面。这条藏跳可以哦，哈哈，第二条了啊，今年第二条了哦。
搞得我心惊肉跳的。原来是条鲈鱼。差不多大，超大鲈鱼，我靠，不是找的。手有还没好，不能用力。巨物，巨物啊！吓了我一大跳，那条变鲈鱼了。又中了啊！又中大鲈鱼了。不是大家伙，是条小家伙的。最后一杆收杆回家了呀。回家回家哦。啊，巨物啊。还有一条脏条。
到家了哦，张跳先称一下几斤，7斤3两哦。鲈鱼称一下，哈哈，这条11斤。31斤。黄鳝9斤2两。算账啊，9斤2两，7斤3两，32斤，4000块钱。今天还可以哦，4000块钱一个人。4000块的鱼，3个客户，3个包裹哦。好了，打包都打好了。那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啊，我们下期见，大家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张跳，好久没去钓鱼了啊，今天休息和老爷子两个人，还有一个我朋友，去近海转一下，主要今天钓张跳去啊，看看有没有，啊，老爷子划过来了，到钓点7点左右啊，好了，出发了啊，钓点见。钓点了啊。先试一下，今天试一下这个牵头杆。钓张跳的话要用钢丝，要用钢丝牵导，不然张跳嘴巴很快的，这个碳线啊很容易被它磨掉。好了，我们这里试一下。中了，张跳，小张跳，小张跳啊，小张跳，小小的，三斤左右啊。
张跳了，马上要出水了啊！啊，力气还很大。哦，这个张跳大嘞。又中了。中了啊！也是这么大，飘下。这个虾飘下去啊，对这个标点很关键。大的斧头鱼呢？我还以为是张跳的。
到了一下子这么多船了呢，他们都在漂虾，潮水急的时候漂虾不太好，还是用路亚的好。大的虎头鱼，厉害嘞！这条，哦，好久没看见这么大的虎头鱼嘞，正口啊，到了正口，哈哈，又中了，又是一条虎头鱼。就这么两条大章条啊！秋季的章条最好吃的啊，爽！这个拉力杠杠的，一公一母啊！好了啊，任务完成了，三条章条，两条黄鳝，还有几条虎头鱼啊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今天逮到两条大章条啊！不错了啊，把我老爸和一个朋友去接来，他们在岛上矶钓，不知道有没有。难道难道？钓了一条这么大的鳗呢。好嘞，回家了，回家了，五点钟了，回家了啊！到码头了啊！我老爸他们先划上去，三个人划不上去，看一下渔获哦。今天还可以，这条小的，这条小章条。还有一些黄鳝啊，黄鳝，大型虎头鱼啊，两条黄鳝，都一斤左右，一条虎头鱼啊，虎头鱼很大的。到公司里了啊，章条打包一下，称一下多重。发到哪里？发到嘉兴，明天能到的啊。这条九斤，八斤八斤，这条打包。还没吃下头噻，吃下。还有一条七斤一两多，这条明天发，先给它速冻一下。哎，你这里洗到这来了，好了啊，哎，这几条鱼晚上回家自己吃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啊。明天看一下，明天要是货不多的话，我们继续去钓鱼。明天要是有货的话，就不去了，过几天再去。好，好，大家拜拜了。